客户说这个浴霸往下翻味儿，打开吊顶看看什么原因。就是这么大的窟窿，你说能不翻味儿吧？也就是说，当初装修的时候，安装浴霸的工人图懒省事儿，根本就没有装直逆阀。用打火机试试看有没有风啊，根本就点不着。现在是负压，这个风是往里边抽的。如果是外边刮大风的情况下，肯定往回翻味儿。现在给它加装一个直逆阀，里边是带挡板的，风到的压力越大，这个板关的越紧，越不会往屋里翻味儿。打后点，确保不漏风。固定好以后，在外边再来一遍结构胶，确保万无一失。这儿还有个口的，跑了一眼都跑黑了。这边都给它封封。用结构胶堵这种孔缝是非常好使的。这些接头的地方，为了防止它松动，也打上一点胶。装的时候一定要看好这个开口的方向，这个开口要冲下，不要装反了。现在是负压，所以装上了以后，这个开口是打开的状态。这个直逆阀是带水平尺，把气泡调到中间就是正确的方向。这边跟软管连接的地方也要打上胶，防止它压力大冲开脱落。用这种方式安装是相当结实的，也就再也不用担心卫生间翻味了。